熊，能不能给我做这样的流沙尺子哟？你要尺子干嘛？这不是要中考了吗？考试需要用到呀。一个整天赖在家里的人，他说他要去中考，你猜他能考几分呢？我不管，我就要你做给我。做就做咯，这也不是很难的事呀。这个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书壳。Whip up my appetite. Don't leave me here high and dry.